居然隐藏了世外桃源般的村落。这天，我们即将穿越国内仅存的原始岷江柏森林，会有什么样的遭遇呢？摆摊了，摆摊了。高山不藏小卖部，东西全部收拾好了。也没有留任何垃圾。一点。其实这条沟呢，它水流一直通向大渡河，大渡河1000多米，然后这里有4000米，落差2000多。这边有冰坡，这个无锡的半山腰。这个挺好看的，大家知不知道是什么植物？还有一点红叶，可以可以。这里这个地方，在地图上叫半滨街，就是像一条街的一半一样，因为它周围都是房，都是那个木屋嘛。你看这里至少有10多间，是个牧民的聚集地。有没有兴趣在半滨街来住个10天半个月？这里是个很漂亮的步行街哦。这里有一个被秋色围绕的小别墅，真的很美。全国仅存的岷江柏，现在就被砍伐多少？砍伐了一半了。村民没有这个意识，保护意识。森林在哭泣。太阳出来了，照了佩佩树。这个路走得非常轻松，而且环境优美。我们还沿着这个峡谷往下走，大概10公里吧，10公里，然后就翻一个叫黑客梁子的4000米多一点，然后可以下降到解放一村金汤镇，就出山了。前面又是有木屋。哇，这个山真是大眼力。这个山好雄伟。独自是远嘞。是。这个也是岷江柏树。对啊。哇塞，这真是森林了，一直下去，一直到河边都是这种方向。还是要保护森林啊！这森林人把这个泥石流化解了。你看这些石子，全部是泥石流冲下的。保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层峦叠嶂的山形。就像一个世外桃源一样。前面那个房子好像就是前年我们来砍柴、烧水、做饭的地方。太快乐了，那时光！你的队友真的很相遇们，曾经很快乐的地方，现在看到总是让人伤感。走吧，走吧，向前看，向前看。希望这些森林能够一直保存下去，不要再遭砍伐了。这里是个石滩，我们走到下面，那座山旁边，左边，就到垭口了。
走过那个碎石滩，好像就是玉石过河。这个水好清哎，好清澈。好美。反正林子就跟着路走就行了，不用动脑筋，就可能只这一条路。希望能够把这些都保护下来，留给子孙后代。这就是我们大家共有的财富。我可能不会来第二次了，但这里的美会永远铭记在我心里。这个树的它皮掉了，很奇怪，这个树为什么会掉皮呢？不是树怕伤心，不怕伤心，就怕掉皮吗？这个树好大。这个森林应该是最后一片了，穿过这个森林，然后就出去了。哇，这边山好高。人迹罕至森林，空灵无比。这还有一点点红叶。加上前面阳光很充沛，我这边快走出去了。前面呢，看样子是要出去了，阳光很充足，这里就好像上坡。终于出来了，森林的外部边缘。这里基本上是最后一个木屋了，居然还有门牌号，那里的木屋，是不是很奇？然后我们要翻前面这个崖坑，这有云那里，这个沟一直下去是大渡河。我们不从这儿下去，你这儿下去好像没有路，怎么？冬天的时候这个小溪也会冻住。我记得上次我朋友来的时候，他在这儿摔了一跤，直接躺在这个冰河上面了。出了林子，垭口就在前面。靠近垭口这里，已经那些植物已经形成了雾凇，这是冰挂，因为这里很惨烈，风很大，就像刀刮一样。看一下垭口风光，挡一下风。哇，这个风太大了，受不了，真的是。等一下队友还要，好像这里应该有信号了。走到这里的话，这个线路已经完成90%了，99%了，就剩下就是下山，下1000多米到那个金汤镇，然后就完成这个线路。这几天那个风景都不一样，强烈推荐大家来走一下。这个金字塔这个山我不认识，但在远方这个像莲花状的应该是雅拉雪山，还是比较远的。这边山我都不认识，丹巴这边的山呢应该是5000多米一点。这个就是野勒沟的招牌山。再见，野勒沟。
知道什么时候还会再来。这里真奇怪，风太大了。啊，终于过了个风口。哇塞，太冷了，太潮了吧？我这个鞋子最怕走这种，走不了几会儿就湿了。我的天呐，全部是牛马菜。